今天上门遛正在坐月子的狗狗，刚生娃，狗爸就在外沾花惹草。满月，23，不对，快躲起来！依依不会是来抓我崽子的吧？闻一下，气味录入中。原来不是偷狗贼呀！什么呀？什么呀？成功打入敌人内部，这还有俩乖宝宝呢。现在不跑了，你可真是陈年水龙头，真的秀。出门遛弯才知道，这家伙没个当爹呀。柴犬真就是一个嘴炮，记住这里谁是大哥，还来个托马斯旋转粑粑，以后就是俺的地盘了。盖住其他狗狗的气味，这味道真上头啊！这不是小八嘎吗？真是个臭流氓呀！这臭鬼气死我了！小美女真白净。你干啥？你不要过来啊！姐姐，你看看他，我的妈呀！懒狗就喜欢年轻漂亮的，是吧？俺错呢。臭不要脸的！还过啥呀？离婚吧！看来是真生气了，这家伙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呢。回家了，擦个脚脚，我怎么见了这么条臭狗呀？洗个碗碗，加个饭饭，这就是当爹了该有的样子吗？老娘当初真是瞎了眼了，真是个不省心的狗爹地，还欺负起孩子了。给小狗狗换个安全的地方。哎呀，23，不带了。依依，下次只带我出去吧。